粉丝提问：如果只要打到头就能秒杀，游戏会变什么样？头部确实是人体最致命的部位，今天我们就来发挥想象一下吧。变化一：人人必念爆头。既然打到头就能秒杀，那么打头的收益就大大提高了。想想看，5.56步枪打个三级甲需要5到6枪，这时候打头只需要1枪，这谁还去打身体等其他部位啊？肯定都去念爆头了，收益太高了。变化二：单发狙没人会捡了。这样改的话，最倒霉的是什么武器呢？答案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单发狙。曾经单发狙靠远距离一发爆头成为热门，其他常规武器没有这样的能力。可现在其他武器打头也都只需要1枪，单发狙就没人会捡了。5.56连狙将彻底替代单发狙，毕竟打头都只要1下，还更稳，子弹更快，迷你14将成为地图最强远战武器。变化三：喷子超级加强。这么改的最大受益者就是喷子了，因为正常喷子一发有9颗弹丸，每颗伤害都只有20几点，在之前2到3颗小弹丸打中头都很难秒杀，可现在只要1颗小弹丸运气好打中头了，就直接秒杀了，那喷子可不是超级加强吗？变化四：头盔可以删除了。当然了，这么改头盔就没用了，不管是1、2还是3级头盔都可以从游戏删除了，玩家再也不会捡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认为还会有什么变化呢？欢迎关注三连哦，我们下期见。